大家好，我是 Miki 老师。现在要为大家讲授的每日一单字是 cough。cough 给我们的第一印象是咳嗽。cough 给我们的进阶印象有噗噗响或咳嗽、咳出、咳嗽声或咳嗽。这里有一个潜规则，就是括号的部分。括号里面的分号前面是不及物动词，分号的后面是及物动词。没有括号的部分，这里指的是名词。在用法上面，噗噗响了几声，就是 coughed a few times。咳了一下，就是 to cough a little。咳出了什么，就是 coughed up。做出轻咳声，就是 to give a quiet cough。很厉害的咳嗽，就是 a very bad cough。在口译上面，常常会听到人家说，这部摩托车噗噗响了几声就熄火了。那么，噗噗响了几声就熄火了，要怎么说呢？我们可以把它说成是 coughed a few times and died。咳了一下，然后清了清我的喉咙，就是 to cough a little and clear my throat。咳出了几滴血，就是 coughed up some drops of blood。做出轻咳声，好引起我的注意，就是 to give a quiet cough to attract my attention。患得很厉害的咳嗽，就是 to have a very bad cough。说文解字就是针对 cough 做更进一步的说明。cough 指的就是与咳嗽有关的不及物动词、及物动词或者是名词。当不及物动词用的时候，常指噗噗响或咳嗽；当及物动词用的时候，常指咳出了什么；当名词用的时候，常指咳嗽声或咳嗽；当不及物动词用的时候，可以表达噗噗响。例如 coughed a few times and died， 指的就是噗噗响了几声就熄火了。coughed a few times 指的就是噗噗响了几声 and died 指的就是就熄火了。当不及物动词用的时候，也可以表达咳嗽。例如 to cough a little and clear my throat， 指的就是咳了一下，然后清了清我的喉咙。to cough a little 指的就是咳了一下 and clear my throat 指的就是然后清了清我的喉咙。当及物动词用的时候，可以用主动语态表达咳出了什么。例如 coughed up some drops of blood， 指的就是咳出了几滴血。coughed up 指的就是咳出了什么。some drops of blood 指的就是几滴血。当名词用的时候，可以表达咳嗽声。例如 to give a quiet cough to attract my attention， 指的就是做出轻咳声，好引起我的注意。to give a quiet cough 指的就是做出轻咳声。to attract my attention 指的就是好引起我的注意。当名词用的时候，也可以表达咳嗽。例如 to have a very bad cough 指的就是患了很厉害的咳嗽。to have 指的就是患了什么病。a very bad cough 指的就是很厉害的咳嗽。
记忆块就是把比较长的片语拆解成比较短的片语，形成记忆块，以利于我们不断的练习来记忆。噗噗响了几声，就是 coughed a few times， 就熄火了，就是 and died， 咳了一下，就是 to cough a little， 然后清了清我的喉咙，就是 and clear my throat， 咳出了什么，就是 coughed up， 几滴血，就是 some drops of blood， 做出轻咳声，就是 to give a quiet cough， 好引起我的注意，就是 to attract my attention， 患了什么病，就是 to have， 很厉害的咳嗽，就是 a very bad cough。以上呢就是每日一单字 cough 的说文解字，您可以在 Facebook 上面搜寻、点阅、按赞、分享，打上 iLearning Taiwan 或每日一单字，或者在 Google 上面搜寻，打上 iLearningTW.com 就可以找到我们，并获得讲授的内容。感谢大家的聆听。